这个时候，你知道它会带来什么？它就是你这个身体，也就是这个盘子，上面有很多残渣，它就是那热水能够帮助你净化你的身体的残渣。你不需要去看待此刻、当下你的生命的好与坏，而是该去设定一个意图，从此刻、当下，我要如何重新创造，这才是你真实的生命的目的。因为从现在开始，你会做出强而有力的创造。你当然可以召唤大自然王国来协助你，因为大自然就是支持着所有的创造，每一棵植物都会支持着其他的植物。所以每一天，如果你能够在大自然当中吸入大自然的能量，然后请求他们的支持能量，你就会拥有非常纯净的能量。比如说我们周遭的这些所有的树木，它们都提供着我们氧气，对吧？所以你同样的也可以请求这个植物，它所携带的最纯净的能量传递给你。那这个时候你的含氧量就会大大增加。当你的身体里面含氧量增加的时候，你就会有更多的觉知，而且你的生活、身体也会有更多的活力。所有的植物都在支持着人类，他们是非常愿意来跟你们分享的。所以当你们带着心里的敬意来接近他们的时候，他们就会向你大大的敞开，然后他们也会和你们分享他们的生命力。你们难道不觉得所有在这里的观音雕像或佛陀雕像没有得到大自然的支持吗？一定是有的。当你们来到这里的时候，你们感觉是非常舒适的。为什么？因为整个大自然护持着这样的能量，整个大自然王国是和造物主的能量合一的，所以它的整个生命流是大自然的生命流，是顺畅的。然后它会吸收所有外在的改变能量，而且在这个所有的改变的能量当中做出全新的创造。所以整个的大自然可以支持你们进入属于你自己的顺流的生命。当你进入顺流的状况，你的生命里面就会有更多的喜悦。如果你对生命有所抗拒，只会带给你哀伤。你的小我头脑永远都会告诉你这样比较好，那样比较好，所以他也会想办法把它变得更加复杂一点，然后让你觉得说的确很好。所以我们一般人都在寻求的是一个肯定，可是这样的立即肯定它只是暂时的，因为这个头脑不想要顺流，它不想改变，它永远都希望是一成不变的。在更大的层次上面，你的小我心智头脑说我是要保护你，我不让你受伤，但是它也不会让你成长了。你的小我绝对不希望你改变，它一定会想方设法设计出很多的戏剧情节，让你待在原地不动。这就是所有哀伤的原因。